Hello，大家好。有股友就问这四只股，如果你也是想向我问股的话呢，可以去我的 channel 里面按这个 join button 参加会员，这样呢你就有机会向我问股了。首先我们来看第一个 Limpulan Sawit，可以看到它这边有很多套牢盘，回撤线、200天均线都正在压住它，基本上是不可以去追的，最好呢也是避开它。它的支撑就是这个0.13，也就是这个前低，应该是不会跌破0.13了。它的阻力线也就是0.16，也就是这很靠近这个 POC 跟这个回撤线，突破0.16可以考虑进场。没有突破，就暂时忘记它。下一个是 UWC，它的图也不是很漂亮，正在处于下跌趋势，顶上一大堆套牢盘，股价没有能力突破这个200天均线，被打回来，也被这个筹码峰的指示线挡下来了。现在它的支撑呢，就是这一个筹码，大概就是在3.30，下一个支撑就是这个底部这个也是3.00，这个呢3.00呢应该是不会跌破，如果它有机会在3.00止跌回升弹上去，这个是一个买入信号，但是这个是下跌趋势，这个买入的话最多也是做反弹罢了。你说没在某个地方的时候一定会被挡下来的。KUB，它在星期五的时候又突破了这个200天均线，好像是非常不错。它正在要去挑战这个筹码峰阻力线的灰色线、蓝色线跟这个筹码峰的 POC。如果它有机会突破这个0.56，这个呢是可以进场的，突破0.56就突破这个蓝色线，是可以进场的。但是它没有突破的话呢，就看看就好。支撑呢就是之前突破的这个200天均线，如果跌破指示线0.51，这个可能要考虑把它卖出去。滚车。从这边突然间飙升上去啊！你可以看到了，它之前的时候，这边的时候就突破了这个所有的筹码阻力线，这边的时候呢又是突破了这个 POC，这边其实就是一个买入讯号。现在要追的话就有点冒险了，要追的话呢，它也要等它突破这个前高，也就是0.365的时候，这个可以考虑的突破。个人认为呢，最好是等它回调买上涨，它的支撑就是这个0.305，也就是过去历史的这个回撤线。它底部这边有很雄厚的筹码，0.275在支撑住，应该是不会跌破的0.275，所以回调买上涨呢，我觉得是 OK 的。这些都是我的个人看法，并没有任何的买卖建议。如果你想使用这个筹码阻力线，跟配合这个200天均线，配合这个筹码峰，配合这个形态 K 线来判断买点跟卖点的话呢，你可以进入我的 WhatsApp 小组。如果要进入的话呢，你可以去留言区里面了解详情。谢谢大家。